这首诗到底是不是你写的？说！夫君，我真后悔娶你。我裴佑的妻子绝不该如你这般外表空有一副好颜色，胸内却无半点墨。你如此愚钝，竟也加一个简单的典故都听不明白，是在故意让我丢尽脸面吗？你无半点正式雍容之风，只这一身狐媚之态，在榻上倒还有些许用处。我怕了，若是能重来一次，我定不嫁他。我没死，我回到了10年前的侯府诗会。瞧瞧，那明家的二姑娘又在那儿发呆呢，生的倒是娇俏，可惜啊，是个少会的傻子。可不是，7岁那年高热烧坏了脑子，大字不识几个。这种比拼才技的诗会，他来做什么？平白在侯府长辈面前丢人现眼。敢说岁岁，看我去教训教训他们。岁岁别怕，有阿姐在。都怪阿姐不好，当年深夜未曾察觉你发热，请大夫请得太迟，才害得你。阿姐这就替你做一首，待会儿你就说是你写的。你无正式雍容之风，一身狐媚之态，也只在榻上有些许用处。若不是你在诗会上作假，我怎么会娶你？若能重来，定不嫁他。岁岁，多谢阿姐，但不必了。可人人都写，你若不写，怕是要招人耻笑。旁人的耻笑，与侯府10年的深宅搓磨、夜夜受辱相比，又算得了什么？太不值一谈了。可你替我写了这回，替不了我写下回。我的粗鄙寡慧一望即知，人前岂能掩盖？我知道自己没什么文采，也知道旁人都笑我愚钝少慧，可就算这样，我也不该靠着阿姐的才华去换一门亲事。若一个人真心喜欢我，便该喜欢最真的我，不是喜欢一首诗，也不是喜欢阿姐替我遮住的样子。阿姐，我信这世上总会有人，不因为我会不会写书，不因为我聪不聪明，就真心待我好。若是没有，那也没关系。我只是不想再躲在阿姐身后了。胡说，阿姐的岁岁才不粗鄙。侯府今日诗会的目的是为了府里的二公子选妻。我与裴二公子乃多年的文字交，他虽不承袭爵位，却也风姿必然，才华横溢。我们岁岁这么好，自然得这样的儿郎才般配得上。来诗会前，他与阿姐说过，只要会上教一首以你名义写的诗应付长辈，他自会选你为妻，日后待你如珠似宝。岁岁乖，就让阿姐再为你写这一回。待嫁入永宁侯府后，我们岁岁这一生便安稳了。阿姐，不是这样的，阿姐，不是这样的。这门婚事当真叫人羡慕。可不是，裴二公子那样的人物，竟娶了她。听说裴二公子是年少慕爱，被美色迷了眼。我原以为像表哥这般聪慧的人喜欢的是柳絮才高的女子，不料表哥竟喜欢天真烂漫些的。妹妹谬赞了。弟妹对这典故的理解倒另有一番风味，我似在某一大家孤本上看过。世子博览群书，既世子都这么说了，那必是有出处的。看来还是我们见识浅了。
君那会儿为什么不替我解围？若是没有大哥，我今夜怕是要丢脸了。何府上下，我最讨厌的便是裴英。你竟然让我在他面前丢尽了脸，竟还有脸跟我提他！还有能在诗会上写出那诗的你，为什么连这么简单的典故都不知？还是说，当日那首诗不是你写的？我不是那写诗人，难道你就不喜欢我了吗？对。那首诗是阿姐怕我丢脸替我写的。既你不喜欢我，不若我们和离。当晚，裴佑睡了书房，我抱着贝茜哭肿了眼。此后，裴佑视我如无物。我也是被阿姐如珠似宝呵护长大的，我也绷着脸，视她如尘土。我们的书里被老太君发现，你看看你像什么样子！新婚燕尔，竟让妻子独守空房，你还有没有规矩？若不是你在诗会上作假，我怎么会娶你？裴英娶妻必娶才女，我本就处处不如她。待她未来的妻子过门，你逼她比进泥里，丢尽我的脸。我真后悔娶你。我的妻子不该是你这般外表空有好颜色，胸内却无点墨的女子。生是你硬要嫁我的。往后不管我待你如何，一切守着。从那以后，裴王夜夜宿在我房中，不知疲倦般与我纠缠。你无正室雍容之风，一身狐媚之态，也只在榻上有些许用处，为何要做作的学一副真女姿态？想走？你若没我的允许踏出侯府半步，你阿姐姐夫这辈子便老死在岭南吧。苏 C， 能重来？多谢阿姐，但不必了。不好，我不想再窃取阿姐的才华了。这算什么窃取，傻丫头！只要我们岁岁想要，哪怕是天上的月亮，地下的清霜，阿姐也会想尽办法为你留住。那如果我不想嫁给永宁侯府的二公子呢？自从父亲续娶，我和阿姐就像这府里的透明人，起居没人管，婚事更没人谋划。前世我能顺利嫁进侯府，阿姐背地里不知求了多少人，费了多少精血。我不想让阿姐的努力白费，可那样的苦日子，我真的不想再熬了。原来是岁岁不喜欢他呀。行，那阿姐这回便不为你写了。阿姐，可这费了阿姐很多心血，为了我的婚事，阿姐不知求了多少人。傻丫头，这算什么？不妨事儿，阿姐还有好几个与岁岁适龄的文字交，咱们可以慢慢挑，总能挑到最好的。岁岁，你是娘在人世间给阿姐留下最心爱的珍宝，无论你做了什么决定，无论你想要什么，都不必对阿姐感到愧疚，记住了吗？好了，不想嫁给裴佑便不嫁，何必掉眼泪惹阿姐心疼？快别哭了，阿姐这就带你回家。谢夫人款待，舍妹身子不适，先行告退。侯府的长廊我走了10年，无论是前世被冷落，还是后来绝望若水，这条路我走过无数次，但没有哪次如这般心情松快。裴二公子安，多谢府上招待，怪我身子突然不适，不便久留，我且带妹妹先行归家。
那令妹，二公子见谅，前些日子怪我贪醉一时兴起，竟写了些胡言乱语在纸上，反倒是让二公子见笑了。胡言乱语？是，二公子请勿当真。可我就当真了呢。明慧，除了我，你还能向谁托付你这痴傻的妹妹？二公子慎言，我家岁岁娇憨可爱，向来只有她挑选别人的份儿，像二公子您这种，可入不了她的眼。我明岁这辈子就算青灯常伴古佛，也绝不会沾二公子一分一毫。我的婚事就不劳陪二公子操心了。往日我与他文字交多年，还真当他是位谦谦君子，竟看不出他是此等狂妄自大、目中无人的小人，真是气煞我也。还好你不喜欢他，岁岁，阿姐现在想想都后怕。若是你真嫁了过去，就他那种张狂性子，你怕不是要受他一辈子搓磨？受他搓磨？阿姐，我何止是被他搓磨，我是被他生生折磨了10年。胸无得墨的蠢货，莫要靠近！知道我最后死在那冰冷的湖水里，他该有多自责，该有多心痛。岁岁，莫要为那等人生气。明日阿姐带你去踏春，去见见我另一个文字娇，她呀比裴佑好上1000倍。他叫裴应，是永宁侯府的长子，也就是裴佑的兄长。他呀从小就天资聪颖，名声传遍了整个京城。虽然他为人确实有些冷傲，听闻极度不喜蠢笨之人。我原先还犹豫，觉得你们俩性子可能不相配，但我们家岁岁这般娇憨可爱，是世间最好的宝贝，配他也是绰绰有余的。裴应，那个前世在所有人看我笑话时唯一替我解围的人。应儿，你如今已身居高位，名动京城，可你整日忙于官场，这府里连个操持内务的世子妃都没有，成何体统？这是礼部尚书家的嫡女，那是王大学士的孙女，个个才强出众，你到底想要什么样的？我不喜不聪明的女子。这世上哪有什么不聪明的女子？你当别的姑娘都是你弟小？大哥眼光高，我这夫人确实是让大哥见笑了。别个姑娘的确如弟媳有内秀之才，世子真是天上的文曲星下凡，小小年纪就身居要职，一般姑娘可入不了眼。可不是，听说老太君这几年快把京城翻过来了，也没见他松口。我看啊，世子爷是打算这辈子都不成家了。他的确像阿姐说的那样，胜过裴韵1000倍万倍。只是上一世，直到我绝望落水，他都始终未曾成亲。你要带我去见裴世子？那是自然。虽然他冷傲了些，但他品行端正，护短的很。我们岁岁这么好，他见了定会喜欢的。岁岁，你觉得他怎么样？要不要见一面？我都听阿姐的。真是神奇，前世老太君好说歹说他都不肯相看，阿姐竟能说动他今朝赴约。灵儿小姐，可有伤到？没事，多谢裴世子。也多亏了你这一摔，我们这才有了一点相看的感觉。他们还看着呢。我才是今早与你相看之人，不要总看你阿姐。前世他从不答应相看，为何今日来了？裴世子，你当真有娶妻之意？我从你的面相上看到，你前世似乎并不愿娶妻，本该是自由潇洒了一辈子的，故而我才会有此一问。不管前世还是今生，若我不愿娶妻，那原因只有一个，那就是我没能娶到心爱之人。岁岁，我对你一见倾心，我愿以一生为诺，聘君为妻，
往后余生，你和你岁岁无忧。前世裴英与裴攸水火不容，可即便如此，他尚且愿意替我这个弟媳出言解围。今生若成了他的妻子，想来也不错。至少他不会在我遭人耻笑的时候冷眼旁观。而阿姐和姐夫的婚期，因为放心不下我，一推再推。我不能再让阿姐为了我为难。嫁你我是愿意的，若可以，请于3日后来府上提亲。阿姐，裴映这厮只露了一回面，便赢得我们岁岁欢心，真是走了大运。阿姐，如此这般，阿姐可是放心了，想必不会在深夜摸进我屋子，趴在我床边暗暗哭泣了。嘿呦，阿福，你跑这么急，是屁股后面着了火，还是赶着去投胎啊？你懂什么？我这怀里揣着的可是冥府二小姐给咱世子爷的回信。明二小姐，就是那位，可不就是世子盼了许久的那位？这几天世子爷天天过问，隔1个时辰就问我有没有冥府的消息。我这千盼万盼，今日可算在府门口把信给盼到了。不跟你多说了，我得赶紧给世子送去。世子一高兴，少不了我的赏钱。我的妈呀！信！别飘走！别飘走，祖宗哎！毛手毛脚的，成何体统？二公子恕罪，这信是奴才刚捡着的，求二公子把信还给奴才。一封把普通的信，你慌成这样做什么？莫不是偷了府里什么机密？不，二公子明鉴，奴才就是有1万个胆子也不敢偷东西啊！这信是世子爷要的，求二公子还给奴才，世子爷还在院里等着呢。是什么要这般着急？二公子不可！那我这个做弟弟的倒要看，您不能拆啊！怎能让他这般着急？现在说愿意嫁我了，我还不想娶呢，还3日后提亲。明岁，3日后你就算等到天黑，我也不会去的。我倒要看看，除了我，还有谁肯娶你？二公子，您误会了，这是我们世子的信。岁岁，你可会给我回信？我怕等不来你的信，更怕等来的是你的婉拒。今生若是再与你错过，我该如何自处？世子，今儿有明儿姑娘的信。她终于来信了。嫁你我是愿意的，若可以，请于3日后来府上提亲。她愿意嫁我，是吗？我没有看错。嫁你我是愿意的，若可以，请于3日后来府上提亲。是的，世子爷，明儿姑娘愿意与您成亲，您绝对没有看错。真好，她愿意嫁我，她愿意嫁我了！恭喜世子，贺喜世子，咱们府上终于有世子夫人了。世子，其实奴才刚才拿信回来的时候，在长廊里出了点变故。说，方才风大，信纸被吹跑了，奴才正要去捡，却被二公子抢了先。二公子不仅强行拆了信，还说了一番很是难听的话。他说了什么？我倒要看看，除了我，还有谁肯娶你？除了他，还有谁肯娶？上一世若不是明慧太急着为岁岁找到出路，裴映这个蠢人凭什么能娶到她？娶到了却不知珍惜，生生将她错磨了整整10年，最后还害她落水失了性命。世子，咱们还要向二公子解释，这信其实不是给他的吗？奴才瞧着，二公子好像真的误会了什么。
您二位素来不和，二公子平日里就总记恨世子您出生较早，夺了他世子的位置。可您二位毕竟是同父异母的兄弟，要是等过后二庄子知道这信不是写给他的，怕是会觉得丢了天大的脸，非来寻世子的麻烦不可。你不是已经说了吗？他自己没听见，能怪谁？去传冥府云里成亲前，裴勇最好什么都不知道。登门聘、所更帖、合八字、补吉日、通聘书。世子与二姑娘天作之合，大吉！短短4日，我与裴英的婚事便尘埃落定。世子爷，实不相瞒，我这女儿性子向来愚笨木讷，平日里在京城里也是丢人现眼惯了的。说句难听的，她这般粗鄙的样貌品性，哪怕是给世子您做个妾室，下官都犹嫌她高攀了。可如今她竟然侥幸得了世子的万分领爱，世子竟不计较，还要以正妻之位迎娶。这可真是他几辈子修来的天大福气啊！下官只盼着他婚后能温婉贤淑，宜家宜室，如此才不辜负世子爷您这一番天大的怜爱和恩典啊！父亲一向最爱在人前说这些，我和阿姐都低着头，生怕一不小心笑出来。聘书已下，婚期定，她就是我未来的妻，未来的朝廷命妇。这些贬低的言语，还请伯父慎言。他怎么这样看我呀？死裴影送来的鸭宴怎么这般吵，吵得我一点都睡不着。母亲在世时常同我说，父亲伯恩寡义，不堪为父，不堪为子。他说他对不起我们姐妹，让我们有了这么一个父亲，所以他临终前耗尽了心血替我下亲事。可轮到岁岁时，他就连手指都抬不起来了。他走的双眼都没合上，还是我伸手替他合上的。还好，所以这破要给半年。岁岁一出嫁，今日有阿姐今日，真的好高兴。阿姐，是不是阿姐吵醒你了？岁岁乖，快睡快睡。阿姐，你别哭了，你一哭我心里就难受。你这些年为我操的心我都知道，你怕我吃不好，怕我长不高，怕我被人欺负，怕你一出嫁就没人再护着我了。岁岁，可如今不会了。这门亲事我是愿意的，他会待我好的，我也会好好过日子。所以阿姐放心吧，以后别再为我偷偷哭了。好好，阿姐不哭了，阿姐不哭了。阿姐以后只管高高兴兴出嫁，我也会高高兴兴过日子的。好，阿姐信你。别紧张，有阿姐在。吉时到，请新郎迎新妇。也就裴映这样貌，才堪堪配得上我们岁岁。娘子，我来迎你了。好，新郎接新妇上轿，往后夫妻和顺，白头到老。新妇下轿。一拜高堂，二拜天地，夫妻对拜。喝清酒。
下去。我家人口简单，府内长辈除老太君、父亲、母亲外，并无其他。旁人家司空见惯的妾室通房，在府内是禁止的。故而你只需拜见老太君、父亲、母亲这3位长辈，其余旁人你无需在意。怎么了？听闻府上借住着一位表妹，我需给她备什么礼？既是客居表妹，又何须对她多礼？简本《论语》送她便是，好叫她多学些仁义礼智信，少生些事端，去做蠢事。哦，对了，我还有个同胞弟弟，名裴佑，虽一母同胞，但他蠢笨太过，我和他素来不和，你也不必理会他。今日过后，也不必日日去老太君母亲那儿请安，节日去就成，去多了他们会烦。这样可以吗？自然。你既是我的妻，断然没有受人欺负的道理。裴佑，嫁你真好。不得了，咱侯府一向不近女色的世子爷竟真的成亲了，婚事还办得如此匆忙。正对上我外出办差时，我明明是他同胞兄弟，竟也没混上半杯酒水。这的确是大哥的不是，但你嫂子见过长辈，我定遣人往你院子送上一坛竹叶青，定不让你漏了大哥和嫂子的喜气，当心脚下门槛。敢问嫂子姓甚名谁？何家千金？姓名，单名一个岁，乃京城一小官之女。二公子怕是不认得的。不可能！你怎么会嫁给他呢？你本该嫁给。裴佑，慎言。孽子，你刚才对你兄长嫂嫂说些什么？什么嫂嫂？那明明是我的妻！你胡说八道什么？来人，拿鞭来！今天就要打死这个放肆僭越的孽子！你在担心他吗？耳朵快竖成小鹿了。我吗？才不是，我是想听父亲要打他几下。前些日子你们侯府的诗会我才来了，离席那会儿我与姐姐偶然碰上了他，所以才幸灾乐祸的挨打。所以才不是关心他便好，你是我的妻，你只能关心我。为何掩门？丫鬟还未为我除事归宿。此等小事，自有为夫替你了。我去找管事把回门礼定下，等我回来陪你归你。那你快点回来。好久没见过阿姐了，我想早点回去。好。同他成婚，你就这般高兴了？你别放肆！这是你大哥的院子。你就这么怕我？明明一切都还没开始，我们有机会再重来，为什么你就这么轻易嫁给了旁人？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，你现在走人还来得及，不然我要喊人了。你喊啊！我想要你，这世上又有谁能阻止？老太君，父亲母亲，夫君快救救我！小叔不知怎么发了什么疯魔，突然闯入院子，对我说了许多莫名其妙的话。我的妻子受辱，便是我受辱。裴佑言行无庄，品行堪忧，难登大雅之堂。继续下去，难免不会拖累侯府。今日人齐，便做个选择，你们选他还是选我？若选他，此后我们夫妻2人与侯府便无瓜葛。待我和岁岁归宁后，我不要在府中见到他。岁岁别怕，待我们回来后，这事定不在了。连礼数都顾不得，他对你可好？极好。
那便好，阿姐此后放心了。1月后，我与她便要成亲了。此后，我们姐妹便分别在2府度日了。不知怎的，阿姐突然有些惶恐。我们不在同一屋檐下了，感情还会如现今这般好吗？穗穗，你会不会突然就不理阿姐了？假如阿姐与你姐夫要去很远的地方赴任，是不是会收不到你的信？无论天涯海角，我的心总会念着阿姐。说是想你阿娘，我们随时可去看她。穗穗，我支持一切你想做的事。裴英被贬去岭南了。他怎么就被贬了？狂妄自大之人得罪别人属实正常。哦。说了让秀娘做就好，偏要自己来。这是给阿姐的生辰礼，我想亲手绣点东西给她。前世阿姐生辰的时候，我被裴云关在院子里，连块像样的帕子都送不出。今生我要给她绣最好看的荷包，还要亲手给她做长寿面。好，那我陪你绣。我不会绣花样，但我能帮你穿针引线，还能替你剪线头。怎么哭了？是不是我穿的太慢惹你生气了？不是，我就是觉得今生真好，有阿姐，有你，什么都好。以后会更好。终于抓住你了。上一世，我只能眼睁睁看着你被裴勇带走。这一世，我不会再放手。阿姐，面煮的有点弹了，你别嫌弃。好吃，这是阿姐吃过最好吃的长寿面。多谢世子这些日的照拂，若不是你，我怕是还在翰林院坐冷板凳。举手之劳，明慧是穗穗的姐姐，你是明慧的夫君，我自然不会让你们受委屈。牵连大案，贬去岭南，即刻启程，不得延误。今晚的月色真好。裴映，你为什么对我这么好啊？因为你值得。翠翠，你不用逼自己变得聪明，不用逼自己学那些诗词歌赋，不用逼自己做任何你不喜欢的事。你只要开开心心的做你自己就好。
剩下的都有我。你这样愚笨，怎么配站在我身边？你除了给我丢脸，还会什么？裴映，我好像越来越喜欢你了。说起来，当日侯府诗会可热闹得很。是啊，京中贵女争相献诗，那才叫才情过人。世子这般人物，眼光自然高，只是不知世子夫人在诗文一道上。说起来，当年二公子的诗会，明二小姐好像没留下什么诗作吧？也是，世子才华横溢，想来也不会在意这些。真是愚笨，配不上二公子，配不上二公子，丢尽脸面。我娶穗穗，不是为了让她给我作诗的。我裴映的妻子，不需要靠才华来证明自己。她善良、温柔、真诚，这些就够了。倒是堂妹，与其在这里关心别人的家事，不如多花点心思学学规矩，免得在宴会上失了侯府的体面。婴儿说的对，我们侯府娶媳妇，看的是品性，不是那些虚头巴脑的才华。穗穗这孩子乖巧懂事，我看着就喜欢。以后谁再敢拿这事儿说事，就是不给我老婆子面子。是。别怕，有我在。裴映，谢谢你。谢我什么？谢谢你总是护着我。以前从来没有人这样护着我，除了阿姐。以后我会一直护着你，不管发生什么事，我都会站在你身边。穗穗，其实有件事，我一直瞒着你。我和你一样，也是重生的。你也是重生的？前世我看着你嫁给裴映，看着你被他搓磨，看着你最后落水而亡，我恨自己没有早点出手，恨自己没能保护好你。所以当我发现自己重生回到诗会那年时，我就下定决心，一定要把你抢过来，好好护着你。对不起，穗穗，对不起，前世让你受了那么多苦，都是我的错。不怪你，能重来一次，能嫁给你，我已经很幸运了。这个是我种的，等开花了，肯定比你的好看。花还没开，穗穗倒先夸上了。哼，它会争气的。随它主人。你又逗。都买给我。裴映，你这样会把我宠坏的。宠坏了也无妨，我养得起。你快些呀！夫人跑这么快，是想把为夫丢下？我才没有，我是在等你。
今日的桂花糕比昨日的软些。好吃吗？你若再吃一块，我挡到你是喜欢。为夫每日下朝回来先吃2块，你今日才看出来。那你多吃些。岁岁做的，自然要多吃些。府里的中费，我想着也该慢慢交给你了。我怕是做不好。谁也不是一上手便什么都会的，总要慢慢学。可府里事情这样多，若我算错了账，记错了事，岂不是要惹麻烦？没关系，慢慢来。正是这个理，学得会最好，学不会也不打紧，左右有我在。那我试试。这个是上月才买，这个厨房之银，那这个又多了。你看这一笔是和上一页并到一起的，不是多出来的。我方才看漏了。对账最怕心急，你慢些看，自然就看清楚了。张嬷嬷2两，春桃1两半，秋纹上月新补了差事，月例要往上添半钱。啊，是我记错了。不妨事。怎么又错了？哪有人一开始就做得妥妥帖帖？你已经很用心了。这几页我明明都看过了，怎么一到晚上又乱了？这里多记了一笔。这里吗？这一笔钱也算进去了。我怎么总是顾前忘后？你若什么都会了，我这个夫君岂不是显得无用？你倒很会安慰人。不是安慰你，是说实话。那我再看一遍。这几匹料子先送去库房，别受了潮。厨房这个月的采摆账，明日送来给我再核一遍。是，世子夫人。奴婢该死，没洒就好，下回慢些走。婴儿真是好福气，娶了岁岁这么个好媳妇儿。老太君说的是，世子夫人性子好，做事又细致，如今府里上下都被她理得井井有条呢。岁岁，这个若端出去，怕是连阿姐都不敢认。味道好就行。这倒也是，我们岁岁做的，模样差些也没人敢嫌弃。他怎么又缠住了？因为他也觉得你下针太慢了。哼，阿姐又笑我。笑你怎么了？谁叫你这样可爱？你最近气色好得很，看来裴映待你是真的好。只一声，我看你如今心都偏到侯府去了。你小时候一打雷就往我被窝里钻，赶都赶不走。才没有，是阿姐硬把我抱过去的。好，好，好，是阿姐抱的。那以后我还能来找阿姐一起睡吗？自然能。你便是嫁了人，在阿姐这里也永远是小孩子。岭南来消息了。什么消息？裴屋在岭南整日酗酒，还染上了毒瘾，把身上最后一点积蓄都输光了。后来他又想偷东西换钱，被人打断了腿，只能靠乞讨度日。哦，你一点都不难过吗？有什么好难过的？这都是他自己选的路。前世他那样对我，今生我没有报复他，已经是仁至义尽了。他现在的下场，都是他咎由自取。我不会可怜他。
我如今过得这样好，为什么还要为他难过？说的对。好，以后我们再也不提他了。不提他了。他如今最缺的不是银子，是一口不肯认输的气。是，让人陪他玩几把，先赢几局，再慢慢把他拖进去。小的明白。他不是总觉得自己什么都该有吗？那就让他自己一样一样输个干净。好像。喜欢便多留些，回头我让人再给你备几个新的瓷罐。你总是什么都依着我。不依着你，依着谁？绣好了，你试试合不合身？好看吗？好看。我们家裴印穿什么都好看。是衣裳好看，还是人好看？人更好看。岁岁如今倒会哄人了。我说的是实话。那这衣裳，我便日日穿。日日穿坏了怎么办？穿坏了，你再替我做。那得看我心情。夫人如今好大的架子。你别闹。好看，我们家裴印穿什么都好看。那是因为是我的岁岁亲手绣的。世子夫人，明慧姑娘和沈大人来了。岁岁，我给你带了你最喜欢吃的荷花酥。谢谢阿姐。阿姐也吃。我最近升了官，以后不用再那么忙了，可以多陪陪明慧。那可好了，不如我们明天去郊外的玉泉山游玩吧？听说那里的桃花开得正盛。好啊好啊，我早就想去玉泉山看桃花了。阿姐，等会儿若桃花真开得满山都是，我定要多摘几枝带回去。你摘花做什么？插瓶还是做糕点？都可以。你如今倒是什么都想试一试。风有些凉，靠里坐下。哇，真的好看！你慢些，当心摔了。他们这一闹，倒显得我们两个多余了。无妨，他高兴便好。裴英，你快来看，这边的花开得最好。裴英，你看，真美啊！再美也比不上岁岁。岁岁平安。岁岁平安。母亲，老太君的70大寿在即，这大宴规制繁杂，你一个人忙的，要不要我让府里的老人过来帮你？这是岁岁第一次独自主持大宴，虽有些手忙脚乱，但还是想自己试试。若有实在拿不准的，到时再向母亲请教。
老太君慢点，当心脚下。好好，岁岁做事向来仔细，交给你老婆子我最放心了。来人，传管事的嬷嬷进来，给老太君父世子夫人请安。不知世子夫人唤老奴来，有何吩咐？嬷嬷，这采买清单上的珍珠豹2两银子一只，可我若没记错，如今西市上最好的珍珠豹单价也不过8000银子。这中间多出来的银钱，这是底下的管事们报上来的数目，老奴只管实在不知道这其中的门。既然不清楚，那就把这些珍珠豹全部退回去，重新按市价核算采买。至于这多出来的银子从哪里来的，就让它回哪里去。嬷嬷，听明白了吗？是，老奴这就去办，这就去办。好，我们岁岁现在是越来越有侯府主母的样子了。世子夫人，听说这次寿宴的采买都是您一手操办的，真是能干，不像我连账本都看不懂。表妹过奖了，不过我怎么听说前2日有几笔采买被退了，可是出了什么差错？只是价格不对，重新核过就好了。表妹放心，寿宴不会出问题。虽办事仔细，不必旁人操心。好了好了，吃饭别光顾着说话。世子夫人，您累了吧？喝口茶润润喉。怎么了？没事，可能只是站得有些久了。茶里有迷药。茶。诸位，夫人今日身子不适，我先送她回房休息。诸位慢用，莫要扫了兴致。岁岁这是怎么了？祖母放心，回去休息一下就好，大约是累着了。世子，查清楚了，茶里的迷药是表小姐买通了书房的丫鬟，暗中下的。表小姐，她为什么要害岁岁？书汉中传道小姐已有落日死因，她自此心中不忿，觉得是世子夫人夺了她的位置，所以才想在寿宴上让夫人出丑。知道了，把那丫鬟的画押和证据都收好，明天一早我亲自去找老太君。裴英，是表妹吗？行了，别怕，有我在，我会处理干净。查清楚了，母亲请看。放肆！他眼里可还有半点侯府。来人，下令将表小姐送回老家，不许再入侯府。老太君，我是一时糊涂，我再也不敢了，求老太君饶了我这一回。一时糊涂？你在我的寿宴上给世子夫人下药，这叫一时糊涂？你眼里究竟还有没有我们永宁侯府？老太君饶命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你父母双亡，当年我念在两家亲戚的情分上，好心收留你在侯府居住，可你却做出这等下作无耻之事，如今侯府是断断留不得你了。来人，让他滚回去收拾东西，明天一早我便派人送他回老家。前世我也曾这般无助过，可我不会同情一个想害自己的人。别多想，他自找的。夫人，您怎么了？脸色瞧着有些不好，可是今日在山里受了风寒。夫人，您这是怎么了？大昨儿起您就吃不下油腻的，今儿又吐得这般厉害。夫人，您的月事是不是已经迟了许久了？我怀孕了，我和裴英要有了自己的孩子了。太医，我夫人最近总是犯恶心，吃什么吐什么，可有什么不妥？恭喜世子，恭喜夫人！夫人脉象圆滑如按周珠，此乃喜脉。夫人已怀有1个多月身孕了。太医，你说什么？你再说一遍。世子爷，你要做父亲了。岁岁，我们要属于自己的孩子了。裴英，快放我下来，注意孩子。
好，好，好，我们侯府总算要添新丁了，这可真是天大的喜事。好好养着，如今你身子金贵，府里的事务都先放一放，可千万别累着了。是，多谢母亲关心，岁岁记下了。使不得！厨房污秽，产婆说了，男子不得入内，您进去了只会添乱啊！我的妻子在里面受苦，我什么忙都帮不上啊！燕儿，听话，稳住。岁岁是个有福气的，一定会母子平安。你且在外面守着，别惊了她。恭喜世子，恭喜老太君夫人，是个白白胖胖的小公子。岁岁，岁岁，辛苦你了。孩子呢？在外面，孩子很好，是个男孩。岁岁，你好好休息，听话。好，好，好，老婆子，我终于抱上重孙了。这孩子生得真像婴儿小时候，辛苦了。岁岁，你做母亲了，我的岁岁，你当真做母亲了。阿姐，今生我们都好好的，我们都有了最好的归宿。这一世真的很圆满。还不够，岁岁，我们还有一辈子。好一辈子。